英雄联盟手游亚洲联赛精彩瞬间。本期第五名是来自首尔 KDRY DO 的狗熊龙团极限90血抢下小龙，两边龙坑在拉扯，鳄鱼绕后挺忐忑，小龙降下3000血，牛头准备往里撅，牛头一个二连冲入人群，狗熊瞅准时机大招进场，精准一拍90血成功抢掉冰龙，天街小雨润如酥，雷霆咆哮把龙扑。本期第四名是来自帕赛 NGX Aaron 的卢锡安天秀走位连躲技能极限二人斩，泰坦向前勾接打，地狱火炮空中下，红方三人怎么躲，丝滑走位来反杀，泰坦要倒，卢锡安赶紧圣枪洗礼啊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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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布隆大招击飞卢锡安，杰斯锤了进去先秒布隆，布隆黑血闪现活了，杰斯却没了，卡莎猎手本能再追，卢锡安滑步拉开却被闪现跟上，侧翼输出挂上点火打退卡莎，退无可退，闪现向前一记透体圣光以一穿二，卡莎布隆全部倒下，卢锡安黑血操作吉格斯打满最后的输出，剩下的就靠你了维鲁斯，春蝉到死丝方尽，透体圣光永搏命。本期第三名是来自 JTEAM 0711的卡兹克连环越击拿下三连破，酒桶率先探草丛，红方三人在其中，大招一开要撒花，地形分割向前冲，库奇被迫炸药包，空中被螳螂越击直接截胡，反手翻下墙体一刀再秒卡杀，赵鑫垂死挣扎，螳螂再次越击成功收下，侧翼雄飞天使阔，摧枯拉朽巧掠夺。本期第二名是来自 JTEAM Barry 的泽利持续输出连斩四人，瑞文拆塔被发现，远处射来穿云箭，瑞文撤退忙道歉，强穿激光把人粘，牛头闪现推推帮助瑞文，可惜晚了一步，泽利收下瑞文开始吃牛肉了，闪电链来回穿梭，牛头赶紧闪现向后，眼看难追上了，牛头居然再次二连进场，泽利输出不停再次做掉牛头，配合寒冰这个减速太厉害了，乌鸦交闪，泽利一个灿丽花火绕到墙后，空中闪现一技能秒掉乌鸦，就剩一个螳螂，你往哪里跑，螳螂开了大招偷偷后溜，闪现向后，可酒桶根本不给机会，螳螂黑血越击回塔，终于安全了，超远距离强穿激光，沉舟侧畔千帆过，灿丽花火四连破。本期第一名是来自 JTEAM 潘的吉格斯炮台炮克，输出不断，后仰跳投连斩两人，双方正面在抢篮，鳄鱼开大把人赶，双重炮克一波残，看我炸弹把你拦，吉格斯地狱火炮精准出手命中鳄鱼，而正面 NGX 不依不饶，还是想动小龙，锤石走在最前面先探探情况，一记神钩精准命中盲僧，配合队友一套大致黑血，盲僧二段天一波居然过来还跑了，吉格斯再收盲僧替队友报仇，配合队友打退 NGX 众人，可牛头卢锡安还不死心，卢锡安滑步下墙，牛头二连击飞两人，他们还准备操作，正面战场扑朔迷离，吉格斯稳定输出终于秒掉维鲁斯，这一下终于知道谁赢这波团了，卢锡安这个距离等等，吉格斯一记中场三分球极限一闪延长距离擦边预判，卢锡安完成巨帅收割，凤凰台上凤凰游，后仰跳投三分球，鳄鱼没漏过，其他都漏了，没了呢，鳄鱼漏了，鳄鱼漏了，掩护掩护掩护，两个残血，我能吃锅子回起来，鳄鱼死了，慢点慢点，别急别急别急，等他会回起来，慢点，维鲁斯有大众，从中右挤，从中右挤，小心维鲁斯大这个口子，要么就顶出去，别都挤在这个口子，要么外阵挤出去，哎，打牛子来赶着，够到了够到了，沉默了沉默了，牛子牛子小心牛子，擦一下擦一下。吓死了！牛头牛头牛头，维鲁斯尖小心，打龙打龙吧打龙吧，小心他没技能，我没技能，他没技能，他没打不住剑，我的龙操作他没剑了，来斯双龙，我吃上线了，那个卡莎卡莎，我掩护你我掩护你去，来斯来斯。